铁路部门为跨境货物开辟绿色通道，实行一站式办理、无纸化通关，并利用95306系统与发到站建立实时沟通机制，保障货物快速出入境。我们采取消杀喷离和人工消杀相结合的方式，对入境的中越班列进行全面消杀，做到列列检查、趟趟消杀。2021年，中越跨境集装箱班列全年累计开行346列，同比增长108.4%，创下中国铁路南宁局集团有限公司跨境班列开行数量新高。